叫做款冬花。哦，当你处方的时候，你写款冬花，写冬花，药房都看得懂。哦，冬花呢长这样子，籽非常的轻。好，你看，可以看看这个是止咳化痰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药。好，颜色带点粉红，很好看。那开处方的时候2000，因为它籽很轻嘛，你开2000就很多了。冬花，它的味道是辛甘，辛甘，辛味和甘味。辛甘为阳，是不是？那能够化水，能够利水出来。因为这个药性是温性的药。主治呢，款冬花是润肺祛痰、止嗽的重要的药。肺为肺痈，因为它是温性的药，所以说你要治疗寒性的肺的问题最好。比如说病人寒咳，躺下去人就咳。那嘴巴也不口渴，常常喉咙里面有水的声音啊，肺里面有积水的声音，都可以使用它。这个真泉呢，那个咳嗽不绝啦，因为它是药性是温度的，并不是说很强的、很热的药，是平温的，并不是很热的药。所以禁忌里面说，一般来说款冬花为什么叫冬花？冬天的时候它开花，冬天的时候开花，它的药性是辛散润，能够润燥，甘缓而和。所以有时候你有时候看到咳嗽不清楚虚实寒热，你都用冬花都没有关系，它没有那么强烈的说一定要寒症才使用，热症也可以使用，它没有什么大的禁忌。你看唐龙参有没有？它的药在生于冬月冰雪中，而花又在根的下面。这花开不在上面，在下面的是坎中阳，所以引肺的气，阳气下行，是利痰止咳的药。引肺气下行的时候，前面还有个磁石，金石类的药里面就磁石有没有可以引肺气下行？所以我们治疗气喘、咳嗽，那个短气、呼吸短气的时候，肾脏病我们都可以使用磁石。这里是植物性的药，花类的药，冬花冬花很好用。在临症上面，处方里面张仲景使用冬花，紫苑冬花，这个都有常常用的用这个冬花，经方里面会看到这味药，所以诸位要记得引肺气下行，能够止咳，也能够定喘，冬花非常好用。